很神秘的游戏来了。这期说真的，它前导很久了，久到我快疯了，所以我那时候一直犹豫要不要拍。但是我后来发现，它的玩法就是它可以在这边遇到一个人，然后你可以跟他逛遇这样。对，啊，我们先截主线。嗯，那引导怎么不见了？小仙，你可以开始解任务了。这些苹果的玩家很像厨蛮大的。哎，这边如果你遇到线王的话，可以跟他发光。对他先祖。新手教学很像不能逃走。对，他说就好像，嗯，这边就线完。很多人一定搞不清楚这游戏在干嘛啊。啊，你只要跟他那个，就可以跟他光遇了。光遇之后，你就会看到他的本人。你看，这边，可以跟他们跳舞。我是觉得他应该算是交友，就是也可以认识别人的。我追好多人了，也看不到他的名字哎，是的吧？哪个是人？这边是玩家，这边就是玩家。但也不理我哎，这很像就线完了。给他点大主就他就会出现了。所以我也不知道周琦要怎么讲啊。嗯，反正就这样。我懂了，点大主游戏。然后任务是叫我们干嘛？任务叫我们换衣服。这不是叫我们换衣服吗？我是觉得这边应该可以随便玩了。哦，这里吗？这里吗？
哦，你看这边又出现一个人，你就可以跟他光遇。你知道什么叫 SKY 光遇吗？就让你去认识别人。哎，为什么不能跟他那个啊？坏掉了，坏掉了。